欢迎收看临时毕业生的独剧 vlog 之看我用第一视角去朋友家做客。第一视角玩剧本杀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在哪儿啊？等一下，我不知道。在哪？Hello， 朋友们，早上好。今天一共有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就是我的好龟龟觉得我每天点外卖特别的可怜哈，他今天决定给我做一顿菜吃。我的妈呀，我好感动。他要给我做我最喜欢吃的红烧肉和糖醋排骨。哇塞！我刚刚拿到了我的快递，我买了一个美瞳，兔子家的限定。我的妈呀！家人们还有叶子，哇塞！那个美瞳上面还有叶子呢。我最后选带了这个珍珠黑，我靠，我感觉好好看。天哪，不错，化妆用个遮瑕，三文鱼色遮一下我的黑眼圈眼袋。其实我戴美瞳眼睛特别敏感，但是感觉戴了一个美瞳眼睛是大一圈给。OK， 妆容就这个样子啦。我给你们看我最近新买的一款眼镜，这是一个 AI 拍照摄影的眼镜，特别高级。今天我要拿它拍 vlog 第一视角。哇塞，这种感觉我看到什么就能拍到什么。小雷，我前面是什么物品？我前面是个米妮造型的钥匙扣，粉色蝴蝶结，穿着红黑相间的衣服，挺可爱的。OK， 现在应该是已经开始拍摄了。第一视角哈，我做个头发。这个还是索尼1200万像素猎鹰影像，就像那种复刻你的视网膜一样。OK， 今天的妆容就已经画好啦。犯傻一下，真的有人会再看吗？这个眼镜是把我脸巴照得太小了吗？给你们看我今天的 OOTD， 我在家选了很久，我还搭配了我的拉布布和 mini。这个时候我要打车去王凯家，其实已经迟到了。小歉意，我还在楼下给他买了甘蔗，不知道他喜不喜欢，反正我是喜欢吃。哇塞，这个眼镜戴在我的眼睛上面，感觉视角好高啊！我靠，闺蜜我好想你。我给你带礼物。哦，你放这个。好的。我靠，这是啥？糖醋排骨。哇，红烧肉！我的天哪！那种颜色。没事，我在录视频。你滚吧！好丑哦！真的吗？我靠，我觉得可以去开店了给。好家伙！拜拜。哎呀，我靠，不好意思。现在我要打车去观桥。哇塞，还拍到了一对机车情侣。Hello。几点了？开玩笑的，你也不是才到好久。我到了半个多小时了。去了8点以后呢，自己找那个位置坐下就可以了哈。今儿个咱们要唱的这出戏呢，叫做《雪嫁》。今天玩的是恐怖本《雪嫁娘》。高台，请戏班。大，唱戏先过鬼神关。唱一言我为人们。哎，等一下，哎，在哪儿啊？在哪我错了吗？在哪儿嘛？你说嘛？拜。吓人吗？吓人吗？好玩吗？很危险，可以，给你加个特效。可以，哇，瘦了。哇，瘦了。你好假！